向，不同的方向，那这个东西能够让价格回稳，然后能够让这个产业能够回复市场的机制。消防单位宣导防灾知识越来越活泼，高雄小港。很多被告有记龙威，饭后虽然坦诚犯行，但他仅因其故就被不认识之，而且没有关系。然后出唱片、上通告、被人白眼，他都经历过，所以他现在不要再经历这些事情，他只要过他的享乐人生。你会发现，一个好像没有是非、没有等于说没有那种一般的价值感的人，他的人生只剩下玩乐。难道他在跟人家胡闹，他在打计程车司机的时候，也是他的玩乐吗？我们休息一下，回来。他的答案太奇怪了，太不在乎了。